成化元年天子朱见深已经继位一年多。这位天子此时不过18岁。他接手的是从父亲英宗朱祁镇留下来的一堆烂摊子。为了表明自己的决心重新振兴大明，朱见深在朝野上下依众人的期盼之中做了一幅名为一团和气的画。在中国古代的政治中，有时候皇帝的任何一个举动都会被视为某种政治信号。因为其身份的特殊性，再加上中国人的政治哲学，许多话皇帝不方便直接说出来，往往借助某些工具来表达自己的意思。这幅画便是朱见深对朝野上下的回答。画名一团和气，顾名思义，是朱见深希望各位大臣协助自己开始对国家的治理，扫除英宗年间的陈疴弊政。得到皇帝暗示的大臣们自然不无不从。成化年间的治世由这一幅画开始。朱见深少年继位便能有如此的见识见地，足以见得这位皇帝无论是手腕还是心性不弱于父祖。明朝也确实在他的带领下逐渐地扫除了前朝时的弊政。世人只知道朱见深痴情于万贵妃，却不知他历经苦难登基之后亦是大有作为。他在驾崩之后得到的庙号是宪宗。中国历史上只有两个皇帝有这个庙号，一个是中兴大唐扫平藩镇的唐宪宗李纯，另一个便是这位少年继位的明宪宗朱见深。如此可见他的功绩得到了认可。一团和气图代表的思想和政治意义非同一般，也只有身为执政者的天子才能赋予他独特的意味。现在这幅画作藏于故宫博物院，看到此画，今时今日的人们可能会想起当年的少年天子是如何历经磨难登基，又是如何带着父祖的期盼重新开始。无论是画还是作者，在历史上都是翘楚。内容著作权归松雅文化所有。